最近有冇覺得成日要起身去廁所，小便有泡、水腫、疲勞，甚至報告顯示腎指數下滑？其實呢啲都可能係你嘅腎臟向你發出嘅健康警號啊！腎臟係身體嘅過濾器，負責排走代謝廢物同多餘水分。腎小球過濾率 （eGFR） 會隨年齡自然下降，及早保養更易維持穩定狀態。日本研製，香港註冊天然配方肝腎力係你每日嘅健康守護者。佢結合咗日本漢方智慧加現代科研實證，幫你全面支持肝腎健康，促進腎功能，支持 eGFR 指數，雙效強化肝腎，減輕疲勞，抗氧化修復機制，延緩老化。全程日本原廠生產，嚴格品質監控，通過香港註冊認證同埋第三方安全測試。天然草本萃取，溫和冇負擔。過萬名用家回購配方，口碑一致讚賞，腎功能理想咗，夜晚少咗起身，精神同體能都好過之前好多。買3盒或者以上即享9折，免費送貨，支持貨到付款，立即選購。經官網購買，保證日本原裝正貨，協助人們通往健康。